是现在讨论度很高的一家公司，就是鸿华先进，它是创新版，会是第一家挂牌的纯的电动车公司啦。所以它的投资价值到底在哪里？鸿华先进的两个股东，鸿海大概占 51%， 然后裕隆是占 49%， 所以市场一直非常关注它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商业模式。他还是希望打造所谓的共同的平台，然后模组化的方式，如果以后他的客户的出货量变多的话，他就可以降低他的开发成本。所以他的 Model C 当初的定位就是所谓的电动休旅，是一般市面上比较好入门的一款电动休旅车。